蛋儿，那都是零食，你不吃啊？吃不了啊？啊！我要吃。这老太太脚这指甲怎么长成这样？哎呀，遗传得了。计时的啊，开袋计时的甜玉米啊，打开袋就吃啊。我爸妈没陪我是吧？现在已经都懒到这份上了啊。甜玉米这是甜的啊，所以说脆的。我现在不吃，我要吃鸡蛋。吃鸡蛋，吃个大杏儿。捞一个鸡蛋吃，所以玉米都在橱窗里呢啊，自己去扒拉扒拉。有糯玉米，有这种开袋计时的甜玉米。对吗？干啥呢？人家没吃饭，你先去了。你要吃哪个？啊，你看，我也要吃，你看了吗？你也要吃？这大馋猫，哎呀，哥哥，我也要吃。他也要吃，来给拿一个肉，这是亲嘴鱼的这个，麦麸迪的啊，全是麦麸迪的啊，肉粒儿包，还有这亲嘴鱼的这个也是肉粒儿的啊。大呆，你个馋老呗，到这儿哪儿去了？那儿呢？哎呦，我那小王子在那儿呢，快走，看看我们小王子。哎呦，小手攒着干嘛呢？有心事啦？哎呦，和妈妈说说，我们贫着呢。说说吧，妈妈给你排解排解。哎呦，有啥心事啊？看看小孩儿，哎呦，那小王子。妈妈，我要思考一些问题，那你思考吧。亲嘴鱼的，来，肉啊，全是肉酱啊，看了吗？肉酱啊，你看里头有肉粒啊，颗粒状的啊，不是说那个什么啊，跟那什么似的，你看看，是肉粒状的啊。给孩子们挤到碗里的。它不拌猫粮，你们家那猫要是吃拌猫粮的，最好拌下猫粮。这个你看了吗？直接吃。哎，你不吃啊？你看那个一口不吃走了。麦麸迪的啊，看了吗？全猫种适用，三文鱼啊，维生素肉粒包，你看这里头是有肉粒啊，你看了颗粒状的，是不是？儿你吃什么？妈给鸡肉吃。来，你吃这个鸡肉行吗？这是俘获家的啊，刚才那是麦麸迪的，他爱吃鸡肉。来，妈给你弄点鸡肉吃吧。挑我们小孩儿，来，大桶鸡肉，挑一个给。哎，你下来，那儿口楞着怎么吃啊？来，我给撕这里。你看啊，我让大家看一下啊，它是有没有肉粒儿？看是不是肉粒的？里头有胡萝卜啊，它是肉粒儿啊。看肥猫，哎呀，爱吃，可爱吃了。三文鱼啊，口不吃啊，妈妈给鸡胸肉了，给你鸡肉了。小宝，快吃点，你看你大呆哥吃可香了，不吃你看看，吃不饿，吃点饭可难了。鱼、香菇、油菜、山东炒鸡、炒青笋片，一点米饭，一口粥，就打一口得。食堂的饭就这样呗，已经不错了，我觉得。大呆，你看吃横得有大半袋了，它那一袋还挺多的。你这个吧，它这价钱真的不贵，你喂流浪猫也承受得了了啊。麦麸迪就是那肉酱包、肉粒包啊。这个是亲嘴鱼的三文鱼肉粒包啊，还有一个那个什么，那个就是叫肉粒包啊，也是鱼肉啊，跟那个什么还有胡萝卜啊，鸡肉。哎，大呆，全是纯肉啊，看了吗？纯肉啊，里边添加胡萝卜了，你看它是肉粒儿啊，所以我选的这些东西啊，都是眼见的是肉。我才会给我们家孩子吃啊。样品现在每天晚上有时间就开一会儿直播啊。自媒体反正现在是不太好干啊，凑合干吧，是不是？这茶包一定要喝起来啊！那蒲公英的这个蒲公英有降三高的作用啊，决明子也有降压的作用，菊花清热解毒，
还有一个石青茶，石青茶是专门针对于那个结石体质的。猫爸是长期吃，你知道吧？我们家猫爸是结石体质，他都已经在301碎石碎了3次了，人家跟他说了，说你要再这样的话，不能再给你碎了，否则你那个肾不行，受不了。所以他现在是，就是我们家老有这个，每年他就是分那个几个季节，哎呀，其实也是他就是想起来了就夸夸就沏，因为这个呢，你可以跟茶叶一块泡。就是说，你喝这个的同时，你也可以，比如我喜欢喝茉莉花茶，搁点茉莉花没事儿。我想喝绿茶，你就搁点儿没事儿啊。拿一个茶包，反正他那个石头都尿出来了。今年体检又没有石头了啊，他是肾结石啊。然后呢，他们科室那个小孩儿，哎呀，年轻轻的有完了之后，我们家这不正好有吗？送了他一包，嘿，人还没喝完那一包呢，就尿出来了。我估计他那石头小啊，所以管用啊。它里头有鸡内金。鸡内金就是去结石的，肾结石啊，所以你结石体质你就喝点儿，包括有的人胆结石，就是你就是那种体质没办法，对不对？你还是提前预防吧啊。爸回来了，哎，今天没有大虾，别骗我们孩子，是不是？你说你别骗我，我们吃肉罐罐了，吃一袋那个什么肉酱包、肉粒包，吃肉了啊，吃肉了，刚吃完。吃了，你瞧这俩孩子，哎，真好。人家粉丝都说了，他一家5口颜值怎么那么高呢？是呢。哎呀，小宝贝儿，小宝贝儿就是不好好吃饭，给鸡肉也不吃。瞧你要干啥？淘气吧你就。